just wanna know what you think about me when the summer's over. Hey, it's me. 从前你总是笑嘻嘻的对我说，没有我，你的生活会很无聊。原本我以为是玩笑话的我，总是在你离开我身边时才感到寂寞。若要说为什么爱你，因为你就像那顽皮的百变天后，陪在我身边，让我笑，让我怒，在我枯燥乏味的生活中添加滋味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两个人生活了，往后的日子让我们一起走下去。在一起2455个日子里，细细数来有很多很多的回忆。我们从社会新鲜人就陪着彼此，你从刚毕业入伍的男孩变成现在的化工工程师，我从刚入白色巨塔的菜鸟护理师变成了专师。因为有你陪伴，这一路上的困难辛苦都变得简单很多。虽然我总让你变得很多，以前总是女神女神的叫，现在都是我是巨婴金鱼脑，但是可以当你的巨婴，我也是挺幸福的。谢谢你一直以来把我的傲娇发脾气，在我转职低潮时期陪我哭，带我去散心。每每想起我考执照的那段日子，虽然很辛苦，但也很开心。每次约会的时候，我都带着厚厚一本书跟考古题一起出门。放假的时候，你也会开车陪我去台南的电行技术考。不得不说，你真的是我最棒的标准病人了。顺民进方，今天以后你们不好意思，就要迈入你们人生另外一个新的阶段。爸爸希望你们两个从今以后要互相包容，互相体谅，要彼此尊重，共同开创你们两个美满幸福的家庭，经营你们的美丽人生。爸爸在这边祝福你们。我是想跟爸爸妈妈说，就是请你们不要担心，因为虽然说我们很常在吵架，但其实我们是床头吵床尾和啦，我们是吵完就没事了，所以请你们放心，我们会幸福的走下去。我不要求你们什么事，不管任何事情，不要用猜的，用你自己想的去套对方的身上，不可以这样子。我一直强调要沟通，今天开始就是许太太的了，但是你还是永远是我们的女儿，你也是我们永远的女婿。如果你有受委屈，真的受不了，你不要忘记还有妈妈在，你来告诉我，我会修理她。好，我们两个在这边祝福你们。爸爸妈妈谢谢你们30年。
的照顾，就是虽然我常常跟你们吵架，你们都觉得我很没大没小，可是其实我还是很爱你们。然后我们交往这么久了，就是谢谢你们都没有，就是也就是一直陪着我们，就是一路走到现在。然后我们两个吵架什么的，你们都会就是听我讲，然后帮我们调解，就是让我们和好这样。然后今天我们要结婚了，以后我会就是改变我的脾气，然后那个就跟顺彼此成为你们的然后那个支持，我们会就是努力行走下去。好。对老公很好，我爱爸爸妈妈。爸爸妈妈爱我。我爱女方全家。女方全家爱我。最后想对你说。谢谢这一路有你的陪伴，谢谢你选择与我相伴，让我成为你的丈夫。接下来的每一天，我会握着你的手，永不放开。我爱你。整天说你很爱碎碎念，没有执行力，但是在我忙到焦头烂额的时候，需要帮忙的时候，你都在我身边帮我做很多事。谢谢你，我最强大的后备资源。未来我也会努力成为你最棒的避风港。我爱你。